设置模式。音量调节，音量减，音量加，音量加，音量以最大，切换喇叭声音。切换发动机声音。开关转向灯声音。打开，关闭，设置发动机中值，增大，回中，设置起步加速度，增大，减小，增大，设置发动机方向，正向，反向，正向，开关双闪灯，打开，关闭，开关顶灯，打开，关闭，开关头灯，打开，关闭，开关雾灯，打开，关闭，音量调节，切换了，退出设置模式。